大家好，欢迎观看居家101，我是阿杜。我们今天要来清洗我空调的过滤网。各位可能觉得清洗很奇怪，因为外面大部分卖的都是抛弃式的过滤网，像是 Home Depot 或是 Lowe's 都有一整个货架的过滤网。Costco 也常年都有卖，不过你也可以在 Amazon 或是 eBay 选择适合的尺寸买可洗式的过滤网。这两种各有优缺点，我们今天都会说一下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首先我们来看看抛弃式的过滤网有哪些选择。我这里只有我用过的几款，这款蓝色的是只有过滤网的，它没有边框，也没有像钢丝一样的结构支撑。这种的好处是你可以把它剪裁成任何尺寸，有些房子的过滤网一般商店没有，那这种就派上用场了。不过这明显就很弱。再来是这款 Honeywell 的过滤网，它有了边框，但是很软，里面有钢丝一样的支撑架，但是很细，拿起来的时候还蛮轻的，摸起来就知道它并不是很坚固。Honeywell 可能会有更好的，不过我没有用过，我这是打折时贪便宜买的。再来是这两款 Filtrete， 这是我在 Costco 打折时囤的，它这个纸的边框明显坚固一些，里面的过滤网钢丝也更明显一些。这一个写着过滤等级1900，号称是一般过滤的效果的4倍，一个写着是过滤等级2200，号称是一般过滤的效果的5倍，然后每3个月要换一次。它一次在 Costco 卖3片一包装，每打折时 49.99 美金，打折是 39.99 美金。这些过滤网的侧边有箭头，上面写着 Airflow， 也就是空气的流向。过滤网安装的地方是回风口，不是出风口，所以我们在安装时这箭头是向上的。这些便宜的比较不好比较，不过在抛弃式的过滤网中，至少 Costco 卖的这种比可洗式的过滤网还要好。可洗式的过滤网对小的粒子跟细菌过滤效果较差，而且在积过多的灰尘后，回风的效果会很差。什么意思呢？空调的作用是将热能排出屋外，但是空气基本上只是在屋内循环，也就是房子里面的空气在回风口被吸入，吸入的同时会通过过滤网让空气变干净，然后在空调将这些空气的热量排出屋外后，从出风口吹出凉风。如果回风的效果差，就会导致空调吸不到足够的空气来吹出冷气，这种情况空调就会压力很大，可能会影响空调的寿命。那我为什么会使用可洗式的呢？第一，它这一片是45左右，如果使用超过1年，基本上就比抛弃式的还要省钱。第二，刚才说的问题，其实只要在3个月之内有洗的话，应该都还好。3个月也是抛弃式上说该换的时间。第三，我在夏天时通常是用抛弃式的，不过在其他季节的话，使用抛弃式的就很浪费，基本上就是在积灰，所以我现在是用可洗式的，等到夏天我就会换上抛弃式的。这边我们再补充一点，到这边为止我们说比较好的过滤网，其实都是在说过滤效果，不过其实很多人并不建议使用它们，原因是因为这些过滤网密度大，价格也比较贵，但是密度大也就代表比较容易积灰，积灰之后对风的阻力也越大，如果不经常换，对空调本身的寿命是有影响的。经常换的话就很烧钱，因为它们本来就比一般的过滤网还要贵。不过过滤效果差的过滤网，如果让过多的灰尘进入空调，也一样会影响空调的寿命。不过相对之下便宜一些，大家就自行判断吧。接下来我们将我的可洗式过滤网拆下来，我们先做个基本清洁。我拿吸尘器带有刷子的头来把灰尘吸一下，顺着缝隙的方向刷，可以有效的在刷下灰尘的同时，把灰尘吸入吸尘器。这个框架总共有4个扣环，我们将4个扣环打开，这个框架就可以打开。打开时注意一下，第一是这个可洗式的过滤网有点重，可能会在打开的瞬间掉出来。第二是这个框架打开是朝一个方向开的，记得站在相反的方向，这样打开框架的时候才不会挡住自己。我的房子总共有3个过滤网，另外2个步骤一样。拿下来我们来看看，我这个大概是夏天后期换的，差不多是半年前，不过这期间我完全没有用过空调，刚好适合用可洗式的过滤网。不过你可以看到，
还是积了非常多的灰。这时候如果是用抛弃式的过滤网就很浪费，基本上没有用到就是要丢了。我们把它拿去外面冲洗。我用的这个喷头水压强一些，比较容易将灰尘冲出来。冲完之后，拿起斜角，可以把多余的水倒出来。冲完之后要晾干，这会非常的湿。我也是放斜角来晾干。如果水汽被吸入空调中，那空调就会损坏，一定要等到完全干才能装回去。我觉得至少24小时是必须的。所以在夏天，我通常会直接换上抛弃式的过滤网。干了之后，我们把它装回去，记得箭头朝上，代表空气往上流。装回去时注意，必须要把这个扣环插入插孔里，不然这个框架可能会掉下来。这样我们就完成啦。如果您觉得视频有帮助，请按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我会尽量更新各种居家建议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非常感谢，谢谢收看。